我跟你讲，如果是你是我老婆，如果你跟我讲出这种话，我跟你讲，我就立刻跟你离婚。我是2个孩子的宝妈，就是现在老公有点负债了，就是负债有什么好哭的？就承担不了，感觉自己现在有什么承担不了的？负债就负债了呀，负债了有什么？就是我老公老出差，然后我一个人带2个孩子，那怎么了？老大10岁，老二5岁，然后就是我一直在这样的，就今年好点说能存点钱，但是他出去他是安装电梯的，然后就今年就出事儿了，压死人了就。就是出事故了，然后就工人出事故了。对，然后现在家里面应该是我该给的都给完了，然后就30多万，因为3个人去分这个钱，然后这个事情倒是过了，就是现在已经处理完了。但是我不是一直还在上班的呢。我的问题是我现在一是挺埋怨我老公，我好几年前我们结婚，到现在我一直不想让他出差，我就说咱们有多少钱花多少钱，你就我是在呼和浩特，我说你就在咱们呼市里。你为什么要埋怨他呢？就是你的想法是你的想法，那是你的人生的规划。那么你老公是一个独立的人，他有选择自己如何规划人生的这个能力。那么你们结婚了，那么你就要接受他选择如何规划自己人生能力的共同承担风险的这个点。那他有他选择自己人生的能力。你为什么要把他约束在一个小的地方，非要让他不要出去呢？是不是？那他现在失败了，出了问题，出了一点小问题，这个问题还不是因为他的主观因素导致的，然后你就很伤心很难过。我就想问你，他出了问题和不出问题之后，你吃的变差了吗？你是不是没有吃的了？或者小孩不能读书了吗？你遇到什么实际的问题呢？其实都没有。你在想象未来会遇到很多问题，未来小孩读到大学的时候，结婚的时候会没有钱，你为这些事情而苦恼。没想那么远倒是。那你现在苦恼什么呢？我也说不清，最近我是很那种逃离感觉，就是就刷手机，不想面对这个生活，然后让老公把孩子带走了。我的抱怨点其实是在我一直带2个孩子，他很少陪伴孩子，就是回来人家就是倒是全心陪伴了，我就觉得就是对孩子的陪伴少，就是这种的，然后对我也是陪伴少，没有家庭的温暖。一个女人带2个孩子冷冷清清，然后我认为是你给我找一个你周围一个你觉得他过得比你好的人，你给我找一个嘛，你不要讲你觉得你自己不开心，你老是拿你自己跟电视剧上去比，那你肯定难过伤心。你找一个你周围的人。你现在你跟我聊了这么久天，我觉得就一个感受，就是你要求这个世界按照你想的样子去发展。我要求我老公怎么样？我要求我老公要回来，要陪老婆，要陪小孩，要不能出外打工。现在出了事了，我跟你讲，如果是你是我老婆，如果你跟我讲出这种话，你说我以前都让你肯定讲过这种话，我以前都让你不要出去，非要出去，现在出事了吧？讲过这种话没？我跟你讲，我就立刻跟你离婚啊！如果是我就立刻跟你离婚。你不要讲离不离，那你跟他离婚就赶紧离吧。我跟你讲，你是一个负能量很重的人，而且你这种人就是我讲真的，就是一个人自私是可以，但是自私的点要自己明白，自私不是问题，他也可以自私，你也可以自私，但是你不能说只要求你自己自私，不允许别人自私。你自己自私了，你要求别人很无私，你认为你在带孩子是一件很无私的事情，你觉得你是为他在带，他是谁？孩子不是你的孩子吗？然后你们俩是不是有各自的分工呢？对不对？是不是这道理？但是你的想法中就是哎呀。这个，我跟你讲过了，以前你要这样，要你这样，要你那样，然后你不听我的，出了事，这叫风凉话，是不是？就在他出事的时候，你应该好好的去帮他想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减少他的压力，而不是给他压力。我可以感受到你老公估计比你更绝望、更崩溃，只是他不告诉你而已。所以说你想象中的世界是什么啊？我觉得应该有老公在身边也能赚不少钱，然后小孩陪在我，老公也陪着我，我天天有老公陪我，有小孩陪我，我天天过得很愉快的生活，就跟小说里写的一样。你跟你老公真正待在一起能开心吗？我可以告诉你，你老公不想在家里待，很大一部分原因因为你是一个很会挑毛病，很希望别人围着你转，而且很强势的人。我就举一个例子说明就可以了，就是简单点讲，你不要不开心啊，就是你要明白你自己是自私的，每个人都自私，这个你明白吗？举个例子说明，就是他如果天天跟你生活在一起，你就会要控制他的人生，他就会很痛苦。所以为啥现在就是真的是有一天的时候，我跟文杰一起，我们本来准备去出国的，准备开团去环球的，结果没环球成功，回来之后我开车送他到他家楼下，他说哎呀好亏啊，我好兄弟，他说好亏啊，这一次出来都没出来多久，我今天晚上先去你家住吧，先不回家吧。然后我当时那一瞬间我就大笑，你知道吗？就每个男人为什么会面临不想回家的问题，核心的点就是他觉得家已经不是自己的自由空间，而是自己的一个封闭空间，就回到家就跟被锁住了一样，被铁链锁住了一样。
然后不停的有人在旁边说，所以你需要给他自己独立的空间。那么你说这个电梯真的出了事，就跟你跟他之间的关系没有关系吗？不是的，他依然有关系。电梯出事不是他要出去做事的结果，而是你们两个人关系处到现在为止导致的结果，就是你让他不想在家里待，他想出去，那么他没有原因的就想出去啊，所以有可能就导致这个因果关系是很复杂。但是你不能说这件事情你们两个人在一起，你就怪他，然后你就说风凉话，说哎呀你看啊，这个我都让你不要出去了，你还要出去，现在死了吗？啊，现在我们家庭毁了吗？啊，你这样的话，就是你是把他当你一个丈夫吗？你不是，你是把他当做你的一条公狗。对，公狗你还在哄他，哄不好他还咬你呢，你丈夫都甚至不敢咬你。当然，你丈夫也一定有你丈夫的问题，但是你要明白，就是我们跟任何人相处，我们要明白我们是自私的，任何人是自私的，我们要理解别人的自私，看清楚自己的自私，然后在两个人的自私中找平衡。而不是说就觉得自己是无私的，别人全部都是自私的，都有问题，也不是说要这个世界围着自己转。你的想法就是我看了电视剧，我就要电视剧上的那个老公。你要搞清楚一件事，就是你自己是生活在这个世界中的，不是生活在这个幻觉中的。那电视剧里面的东西是拿个笔写出来的，你也可以讲故事编给别人听，但是现实生活是很残酷的，而且白雪公主和这个王子的故事，其实我们只能在电视剧里面看影子，真正我们到现实中的时候，看一个白雪公主跟影子的时候，跟一个公主的时候，其实她也不是这个样子。我讲一个反面，正有一家人跟你们家庭的环境一模一样，男的在家里带孩子，男的相对来说比较弱势，女的在外面拼搏，结果女的拼搏的，然后完了以后公司破产出了事情了回来。你比如说你就是那个女的，老公跟你说早都说了不让你在外面做生意了，你还要在外面做生意，你现在亏的全部倾家荡产吧？我天天带孩子多不容易，你也没陪伴过我，你会怎么想呢？你会觉得很心酸很难过。为什么？就是在家庭之中大家是要互相理解跟包容的，不代表不能吵架，可以吵，但吵要有度。我们可以在对方过得过分开心的时候给他泼一点冷水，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不能在别人已经伤口很大的情况之下拼命去撒盐，是吧？这个是问题，我希望你能够理解我说的话。然后主要的核心点不在于这里，你不要以为你对你老公这样，然后完了以后你老公也忍气吞声就算了，不是这样的。小孩子会看到，小孩子会学习，你不管怎么跟小孩子说妈妈是伟大的，在他心目中他是有评判标准，他不是个工具。到最后你如果继续这样下去，到最后的结果就是小孩全部喜欢他爹。小时候你看不出来的，长大他们能看出来的，因为所有小孩都受不了一个要完全控制我的母亲，他们都喜欢他爹。到最后你发现你的孙子也喜欢你的丈夫，你会崩溃，你觉得这个世界上再无可疑，觉得这个世界上对自己太残酷了，你就疯了，真的会疯，不是一般的事情，是真的会疯。然后你就觉得所有人都对不起，你觉得你的心如死灰，你觉得这个世界对不起，每天哭到最后连眼泪都哭干了，然后你每天就麻木的坐在那里看着窗外，然后不想跟一切人来往，心中咒骂的一切人。你可以看很多那些女人老了之后天天见人就骂的非常难听，都是在这种精神状态下走到了自己生命的末端。所以那老太太骂人骂的非常难听的时候，其实我看她当时应该四川有个老太太，那个帮别人摊煎饼的，你只要一说她一点不好，她就拼命的骂你，她说滚，我不卖你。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别人是当搞笑视频推给我，但是我看了以后，我觉得我的心中是充满的心酸的。对，我害怕我遇到这样的人，也害怕自己成为这个样子。所以不成为这个样子的核心就是这样，就是要明白，如果希望别人包容自己，你必须得包容别人。当然，也许你包容的人他不见得会包容你，但是你包容了别人，总会有人来包容你，好不好？好的，拜拜。